派创办人郭台铭呢，他的经济科技开拓之旅美国行为期12天，那么在美国洛杉矶当地时间4月3号也来到了他的洛杉矶最后一站，而我目前呢人就在郭台铭洛杉矶玉山科技协会的这个晚宴这里哦。那么现场呢其实是可以看到席开大概有45桌左右，那么来参与的这些科技人才、经济人才这些侨胞呢，一共约有将近500人左右哦。那么其实呢，在这个演讲当中呢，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哦，郭台铭其实在台上呢还在进行他的演讲，而且是畅所欲言。那么事实上呢，郭台铭刚刚进到会场里面的时候呢，是受到现场的嘉宾相当的欢迎的。来看一段稍早的进场画面。很高兴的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。好，可以看到呢，这个侨胞看到郭台铭呢都是相当的开心，甚至呢郭台铭本身也不吝啬，纷纷呢都是来跟侨胞握手寒暄。那么也有人表示说呢，也等他等非常久了。不过呢，当这个记者有问到郭台铭说，这一次来美国参访这个科技经济开拓之旅是否有跟他要来参选2024有关系呢？那么郭台铭呢听到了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其实他是微笑而且避而不答的。不过呢，他在台上的演讲中也提到了他今天其实是不谈政治的，要来谈科技跟经济。那么其实呢，在这个地方哦，这个玉山科技协会，其实大家都知道郭台铭从参访美国之后呢，不管是在美东以及现在洛杉矶的美西的这个地方，郭台铭都是来跟这个玉山科技协会这里来进行晚宴的举办，甚至跟他们来聚会。那么大家一定会好奇说，这个玉山科技协会到底是谁呢？其实他是在美国相当具有影响力的一个华人精英的科技团体哦。那么这里呢，其实里面有相当多包括经济、科技以及创意的人才都在这个协会当中。那么恰恰好是符合玉山科技协会这样的主题，包括呢这个名字哦，其实玉山两个字，这个也是郭台铭自己有说他是当初有共同来参与取名的。不过事实上呢，今天郭台铭在台上的演讲之外呢，他甚至还在现场唱起了中华民国的国歌，甚至哦，他还说到说这个国歌呢，现在不唱的话，以后恐怕是没有机会唱了。虽然他自己说他的演讲的主题呢是不包含政治，但是隐隐约约当中呢，其实是可以听到郭台铭对于这个台湾目前的现状以及政治呢，还是有一些他自己的想法哦。不过呢，他出访美国的这个经济科技开拓之旅呢结束之后，他也即将前往日本来进行同样的行程。到底呢他这样的一个行程跟要参选2024总统大选有没有关系，其实都是非常耐人寻味的。以上记者陈丽萍在洛杉矶现场的最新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